因为暗嘛，啊，即马市场伊抗伊啊，讲我有听你讲个伫啊，啊，我来做在爱我做偌声，爱我互伊变声，我惊清醒啊，紧来紧转到抱，其实是伊来甲我抱啦，迄叫你意内是，互合出世4个月，哭4个月，落来开始哭，然后我鸡啊，尾暗时阵就哭我4粒，鸡啊，点名呢，我慢慢讲啊，你讲哦，你是安怎歹骗呢？4个月时间拢在压掉咧，甲你压咧，紧紧叫咧，就压咧困，困到鸡啊啼，啊点面困啊咧，啊足奇怪，无怪遮无痴啊，遮含慢啊无痴啊，这人的因缘，人的精神。啊，迄个念去用拔掉了，迄个转念念转袂过，咱人迄个思想上用转念，无人做主，受力偌才咧转变。咱嘛一个太太，某人生日要到啊吼，生日要到，啊生日要到了。甲因老公，昨昏做一个梦吼，梦咧一个一闪亮晶晶。因老公听讲，你又来了。真的，老公，我做那个一闪亮晶晶呢？为什么？伊做伊对迄金仔店柜看着旋转咧，是。伊毋捌甲伊讲，老公，我生日到，你买一个旋转送我好无？我昨做梦，一闪亮晶，直接讲就好，莫讲安尼。你爱旋转就讲一声，莫讲到一闪亮晶是讲一堆。伊是遐啥？因为是爱迄个物件，因为伊念了好细年啊，所以咱即摆看当孙啊，保台啊，啥物啊，好，迄组偌水，贵俗偌俗，迄领几百箍买起来，他们绝对千袂外。我讲3100块，3100块，今天买明天坏啊，足侪迄物件啊，3项100箍，今仔用个明仔就歹个啊，啊，正个3000个换，拢嘛拢有换新啊。换掉换新，做了啊，厝诶一桶是一堆啦。其实要叫回收啊，收就是我载袂去啊。啊，拢是因咱人诶念诶问题，你要转不出来，因为迄个无还转去，咱家转袂过，所以无好转去啊。同学买安尼呢，你小同学买啊，今仔我们来服长某人，来服长啦，来点猛行啦。是讲某人行，我们去看电影，要考试了啦，赶快读书用功啊，不要紧啦，看法好讲。啊！就看法当然好讲啦，真正硬看电影，咱考试袂有啦，准备袂有啦，考试真正考了好歹，完蛋了，当然叫人讲。啊，为什么？因为咱嘛甲你说啊，咱人就是因为没有办法定，原因就是因你心无入去。啊，无入去，因为外在环境因为咧变，所以咱足侪环在甲咱变去，咱会转的这个原理。所以文化当中叫你开智生慧，由咱的心。转过来变种妙智慧，就是观察式的。啊，你观察起来观落去，咱六根成就嘛，你可以从乘以6次，先6题嘛。后来变就差啦。正义、正义己所不能，会咱可是咱人修的这内力。贵族菩萨，包括圣经，你看贵人当中，因拢敢毋是伫这个增上缘当中所成就出来。过去诸菩萨因的成就拢是伫苦当中所出来的，闻为了，然后核心为了，是啊正定中所修。当然，去改变咱人迄个心态上，迄个念转变了，我们马上就会提升，正义就会提升上去，智慧就会高起来了。智慧一高，正义对修行修到这贵人那边呢，我们就有办法破一些疑、窘，所以烦恼根从哪里起？烦恼根是因无明一点开始的，主也当见到这个啥，这个妙谛，因是从断烦恼当中所修行。主伊是因为当断这个烦恼去成为妙谛，在涅槃当中成就咱两个这个自我，又修到这涅槃无成无灭的过程。佛果甲地果，这拢是因为伊所成就整结出来，是因为修行听法文修做了，家己要安怎去进行，家己要安怎行。所以有阵时我某人讲，甲你叫1遍、2遍、3遍，到你到最后人就甲你叫，你相信无？无甲你叫嘛是啊，无甲你叫嘛是啊，3遍嘛5遍、10遍、10遍你都唔出来，你想讲这人要怎叫？那就一骨掉无可能啊，8骨掉嘛，会安尼袂？这骨就掉危险，无咱换一骨啊，真正咱会用爆炸，比犀利哥啊，大家较早迄个流浪的犀利哥，3代流浪鱼啦。
真好啦，甲讲某人啊，你来出来哦，你来出来听哦，某人你来做啥个，拢叫袂出来。你真正做选牌你拢去啊，得名气，就叫么对名气啊，就是拢入了对名气，甲你推啊。所以时候说你说时阵啊，你讲你再忙再玩，你也是难得无常啊。讲互你外无用啊，互你讲互你讲，佮外算啊，因面能够照常，若讲皇帝甲乞食咧，拢平等，伊这都爱做，该做都爱做啊。那正义内面是要互咱增加伫对修行的过程当中，增加咱的功德。伫修行当中，如果若有正常去了，那修办道对你没有意义。我讲较严肃啦吼。修办道过程当中，对咱若家己无帮忙啦，那你办这都无意义啊。主婆在骗人。啊，既然一做这道，居然去做真公益，这不敢讲就袂差了哦。做这样所讲，迄个业力来的时阵吼，你念想到啥物意啦？啊，若无业，若讲假的卫生套咧烧讨，啊，若有的讲，若讲假的按公益行伊哪会好？哎呦，足奇怪哦！你讲无的吗？毋过无的就真咧讨咧。你讲假的吗？毋过遐物件口啊，你要安怎讲？啊，咱行讲了，我行讲伊好，你所好伊咧，法度我就所好伊咧，啊，这就是一样，就真诶。动心忍性，正念其所不能，无非就是要阮伫修办道过程当中，一种的堪忍而已啦。咱这个世界拢是堪忍的世界，你要成就一法，从一切得成于忍字忍啊。忍是叫做忍辱，忍就是叫堪忍，修啦修，念都拢受，堪受这世界，堪受任何一切无常的对待，堪受一切无平等的对待心，我们的心都通通能够纳受进来。你的修行境界不一样啦，迄个初果有人会用起你的，哦，一定会起你的，个，然后呢，有过程都会先起你的，正义，第三，坚固，修行到尾坚固，听法到尾，你的心会坚固心才会知啊，袂人讲人也甲你讲，某人甲你讲两句话。啊是甲你讲一句话，咱要定经，咱要得无，我毋知影啦吼。啊是讲某人一个代志，咱的心就转啦。